中医传授凤梨醋制作方法，不但轻松溶解血栓，还可以防二次中风。食疗之后，凤梨醋，救命养生贴。清理体内废物，凤梨醋亦是妙方。如果蛋黄油可称为食疗之王，凤梨醋绝对可为食疗之后。凤梨醋的神奇之处在于，它可以有效处理堵塞性问题，包括中风、酸痛、消化不良、气血不足、产妇乳腺堵塞、结石、过敏性鼻炎、胆固醇过高、尿酸过高等疾病。人会生病不外乎两大原因，一个是营养不良使身体无法运作，一个是消化力减弱令身体产生的堵塞问题。长期吃的不够营养或是消化不良，都会令人生病。举例来说，高营养、高蛋白的龙虾，消化好的人吃后，100%都变成营养，人体可以好好利用。但消化不好的人只能吸收40%左右，另外60%在胃肠内无法消化，腐坏后变成有毒物质，伤害五脏六腑，或炎血管、肠胃，造成身体多处堵塞发炎，自然是弊多于利。在我的病人当中，80%到90%的疾病问题和胃肠不好有关。凤梨醋能把血管内的脏东西清理掉。它含有凤梨酵素，凤梨酵素主要的成分是蛋白酶，还含有磷酸酶、过氧化酶、糖蛋白、碳水化合物等成分，可帮助人体消化食物。研究显示，凤梨酵素能抗发炎、溶解血栓及提升免疫力。还可促进血纤维蛋白分解，抗血小板凝集，能溶解血栓，使血流顺畅，抑制发炎及水肿。故凤梨醋可用来舒缓一般疼痛和发炎，如用于减轻风湿性关节炎造成的不适症状，并使血液循环顺畅，用来预防心绞痛、中风及老人痴呆。另外，即有缓解发炎反应，来减轻过敏症状，可用于有过敏性鼻炎困扰的人。它含有醋酸菌，可以帮助消化，分解毒素，身体无毒。还需担心不健康吗？水果之中，除了芭乐外，其他水果几乎都能用来酿醋。小时候，我阿嬷最喜欢做的水果醋就是凤梨醋，喝起来美味极了，绝非化学醋和调味料所能比拟的。阿嬷爱叫陪伴病人前来看诊的家属制作凤梨醋。
爷爷发现中风患者多会二次中风，没有二次中风且复原良好的病人几乎都有喝凤梨醋的习惯。这引起了他极大的好奇，他花了很多时间来观察和印证凤梨醋的保健作用，终于知道凤梨醋有清理身体堵塞物的作用。每次只需取 30cc 凤梨醋加开水稀释，也可加少许蜂蜜，喝起来十分爽口，有人喜欢直接喝。若想要直接喝，建议加蜂蜜之后含在嘴内慢慢咽下，不会刺激咽喉。若是胃溃疡的患者，建议先以蛋黄油调养1至2周后再喝凤梨醋。如果空间允许，在凤梨盛产的时候制作3-5罐凤梨醋慢慢饮用。醋会越陈越佳，不必担心变质腐坏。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中国人常说筋骨，其实筋和骨是不同的。喝醋对肌肉僵硬、筋很好，但是骨头不好。如果是骨折、骨质疏松症病人，喝醋就要小心了，最好喝1周停3天。平时还要多吃黑木耳、香菇、豆腐、绿花椰菜、秋葵、绿豌豆荚、四季豆、红苋菜等。一般的腰酸背痛，80%以上属于筋的问题，就不必担心了。有人几年以来天天喝醋，这也是不对的。醋虽可以清理血管壁，但若饮用过度会造成体虚。所以即使没有骨头疾病的顾虑，最好在连续喝了半年后就休息1-2个月。一、凤梨醋适合哪些人？一、关节炎或筋骨疼痛发炎者，可减缓发炎症状。二、肉类吃多，喜好高蛋白饮食或暴饮暴食导致消化不良、胃胀闷者，可助消化。三、有心血管疾病，如有中风或心绞痛病史者，可预防再发。四、产妇乳腺堵塞发炎疼痛可食用。五、结石、过敏性鼻炎、尿酸过高等疾病，用它都能改善。一、食用禁忌一：多附损人骨、故骨折或有骨质疏松的人，食用时要多补充含钙量高的食物。二、有肌肉抽筋、筋骨麻木萎缩拘紧等问题的人忌食。
三、胃酸过多，有消化性溃疡、胃发炎、疼痛不止的人忌食。四、不要与药物同时服用，会降低药效或产生交互作用。三、凤梨醋的做法。一、材料：凤梨10斤，冰糖4斤，大玻璃罐一个，建议选择15号的大罐子。喜欢甜味的人，可选择熟一点的凤梨，冰糖比例也可酌量增减。这和醋的功效无关。二、做法。一、用牙刷将凤梨刷洗干净，连皮带心一起切，每块的大小和平常吃凤梨时差不多即可。二、玻璃罐擦干，铺一层凤梨，一层糖，连续参差地铺在罐内约8分满。三、罐口用几层白纱布盖住，再把盖子轻轻盖上，不要锁紧。稍微透气有助于醋酸菌的生长，若紧闭则会变成酒，酒则无其功效。四、放在阴凉处让凤梨发酵，约3至5天即可打开，用干净的筷子搅拌，或将罐子摇晃，使其均匀发酵。夏季约7天即可饮用，不过越陈越酸，醋酸菌越多，疗效也越好。冬季至少需要21天才能发酵完成，若想加速酿成，必须帮玻璃罐裹上毛毯。四、吃法。取 30cc， 加开水稀释，也可加入少许蜂蜜增加风味。夏日减肥，自制果醋效果好。一、香蕉醋。原料：香蕉一根，红糖100克，米醋200毫升。制作方法：将香蕉去皮后，切成若干段，放入耐热的瓶子里，并且瓶子里放入红糖，之后倒入米醋，放入微波炉中加热40秒，让红糖融化，放凉即可食用。功效：减肥效果显著。二、葡萄醋。原料：香醋适量，葡萄一串，蜂蜜适量。制作方法：葡萄洗干净去皮，去籽后榨汁，将过滤后的果汁倒入杯中，加入香醋、蜂蜜调匀。功效：能够减少肠内不良细菌的数量，帮助有益菌繁殖，消除皮肤色斑，预防便秘。三、苹果醋。原料：糯米醋300毫升，苹果300克，蜂蜜60克。
制作方法：将苹果洗净削皮后，切块放入广口瓶内，并将醋和蜂蜜加入摇匀，密封置于阴凉处，一周后即可。功效：可以消除便秘，抑制黑斑，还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解烦闷，抗疲劳。四、番茄醋。原料：番茄1000克，米醋1000毫升，冰糖少许。制作方法：番茄洗净切块，放入玻璃罐中，加入米醋、冰糖，密封浸泡三个月。功效：针对全身性肥胖。用醋浸泡后，番茄红素一样能发挥效果，降低身体对热量的吸收。另外，番茄红素能在夜间抑制脂肪堆积，所以更适合晚饭后饮用。五、猕猴桃醋。原料：糯米醋300毫升，猕猴桃2个，冰糖若干。制作方法：猕猴桃去皮，取其果肉与糯米醋、冰糖一起放入玻璃罐中密封存放，待冰糖融化即可饮用。功效：富含纤维质，能防止吃肉后引发的消化不良，缓解营养过剩性肥胖。六、草莓醋。原料：谷物醋1000毫升，草莓1000克，冰糖少许。制作方法：草莓洗净切块，和冰糖、谷物醋一同置入器皿中，密封放置5至7天。饮用前先将容器上层的红褐色液体过滤。功效：草莓有助消化，利于收腹，其营养成分还能迅速补充身体能量，减肥同时缓解疲劳，适合上班族。七、黑枣醋。原料：黑枣1000克，糯米醋1500毫升，冰糖适量。制作方法：黑枣洗净吹前，与糖、醋密封存放四个月。功效：带动气血循环，适合循环受阻的肥胖者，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能促进体内油脂代谢。八、菠萝醋。原料：菠萝1500克，米醋1500毫升，冰糖少许。制作方法：一层菠萝肉，一层冰糖铺在器皿中，接住倒入醋，密封20天饮用。功效：清理体内垃圾，缓解消化不良、胆固醇过高等症状，适合浮肿、精神倦怠型肥胖。九、菊花醋。原料：菊花干250克，米醋800毫升，冰糖适量。
制作方法：一层菊花，一层冰糖，放在玻璃瓶中，倒入米醋，七天后即可饮用。功效：菊花有消炎祛湿、消脂降压的作用，就像一部身体的吸油机，适用于高血脂、偏爱油腻食物的人群。小编 Tips： 水果醋的喝法。一、水果醋有助消化，可在餐后饮用一杯水果醋。二、不能大量饮用，每天最好不要超过200毫升原汁。三、水果醋一般要经开水稀释5倍才能饮用，而且不要空腹喝，否则会对胃造成伤害。Thank you.